小儿咳嗽，开始是干咳嗽，随后才慢慢有痰，并有怕冷、有清鼻涕、火尖发热等症状。经过3至5天后，一般症状即可消失，但咳嗽仍然存在，时间长了会影响小儿健康。我们推荐一个治疗小儿咳嗽的小偏方：生姜3片，大枣3枚，葱白1寸长2段，香炉5克，冰糖5克，放蒸碗中，加水1两，上锅蒸10分钟，量温饮用。想了解更多养生知识，敬请关注九泉小攻略。